跟你说过要你分手，你就是不听，你怕什么呀？你又年轻又漂亮的，还怕找不到好男人？哎，我重新找一个。我找了，最近有个男的对我特别好，在我伤心的时候总是能照顾我，安慰我。我觉得这个男的肯定比你男朋友强。对，就找那个男的。对，听老公的，我老公看人可准了，同意我跟这个男的在一起了。当然啦。啊？哦。